入 low model 的5步分解。第一个8拍，1、2拍，右脚开始往前走2步，走走，3加4做伸把右转 quarter， 跨行右转 quarter， 回重心到右脚。5加6，左脚前踏，右脚后跨，再回重心到左脚。7加8换右脚前踏，左脚后跨，再回重心到右脚。第二个8拍，1、2拍，左脚前下沉，回重心。第3拍，左脚大步退。第4拍，拖右脚跟向后做5加6海岸步，右脚退并前。最后2拍做踏转 quarter， 左脚前踏，右转 quarter。第3个8拍，前4拍做变拍的臀部，停第2拍跟第4拍，左脚跨，第2拍停拍加3，旁后第4拍停拍后半拍，左脚侧踏。5、6拍，左脚胯下沉，回重心。7加8做左脚的旁加恰，旁并旁。第4个8拍，1、2拍，右脚跨，右转 quarter， 左脚后踏。3、4拍，右脚退，左脚并点。并点的时候，同时右手在右下弹指，向右后看，看向一点。5、6拍，左脚前踏，左转半圈，右脚后踏。7加8做恰恰，左转半圈 ，quarter 侧踏，并脚再 quarter 前踏。这一手舞在第3面墙跳4个8拍，跳到这边的时候是面向3点。那 restart 好，接着我们跳第5个8拍，1、2拍，右脚前下沉，回重心。3加4做右脚的海岸步，退并前。5、6拍换左脚前下沉，回重心。7加8做左脚的海岸跨，退并跨。第6个8拍，1、2拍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并。3加4做右脚的前锁步，前锁前。5、6拍，左脚前下沉，回重心。7加8做恰恰左转半圈，quarter侧踏，并脚再quarter前踏。